前呢，咱们浅聊了一下迪卡侬啊，反响呢还是不错的，感谢大家的支持啊，谢谢。然后呢，就有朋友想写书求出一期优衣库，这个不用写书啊，不用写书，必须安排，有求必应。咱们今儿啊就来聊聊你们感兴趣的优衣库。其实呢，在大家提到世界顶尖的企业行业类别的时候呢，往往都会习惯性的联想到什么领域呢？高科技、石油化工、航空航天、建筑地产、银行等等，听起来啊都是这些高大上、遥不可及的。但是呢，大家往往都小看了跟我们普通人日常生活最密切，也是最相关、最基础的制造零售业。其实啊，服装是世界上最古老的行业之一，也是产生首富最多的行业之一。西班牙人阿曼西奥·奥特加凭借 Zara 品牌登顶世界首富，瑞典人史蒂芬·佩尔森则凭借 H&M 成为了瑞典首富。2009年，当60岁的刘景正首次成为日本首富的时候呢，很多人都感到惊讶，不是因为他61亿美元的财富，更因为啊，他只是一个买衣服的。而这只是一个开始。日本首富呢，近10几年来，实际上呢就一直是2个人轮流坐庄，其中一人呢是软银集团的创始人孙正义，而另外一个人呢就是优衣库的创始人刘景正。咱们来看看这个日本首富的排名啊。2019年刘景正，2011年孙正义，2012、2013年刘景正，2014年孙正义，2015、2016、2017刘景正3连冠，2018年孙正义夺回首富宝座，2019、2020年又是刘景正蝉联，2021年孙正义重回榜单之内。在刚刚过去的2022年的福布斯日本富豪榜上，73岁的优衣库创始人刘景正以236亿美元的身价再次登顶首富。反正这10多年呐，日本首富的位置呢就一直是在唱2人转，不是姓孙呢就是姓刘景。按照当老大的次数来统计呢，优衣库的刘景正呢还略胜一筹。但是呢，在10多年前，和日本以外的人，你要是提起优衣库，没有什么人知道这个品牌。而现如今呢，优衣库在全球25个国家和地区设有2000多家门店，单在中国呢就有900多家，而且创下了4年赚200亿的销售奇迹。之前讲迪卡侬的时候呢，我说他是法国贵公子，创始人小米呢更是出身豪门。那么优衣库在日本的地位呢，就绝对称得上是王中之王。But 和很多商业大佬，包括小米不同的是啊，优衣库的创始人刘景正，他的出身呢，一点儿也不励志。What？ 刘景正1949年呢，出生在山口县，这个地方呢，不仅盛产政治家，同时呢，也是日本纺织行业的聚集地，具有大量的棉纺、染纺等企业。在刘景正很小的时候呢，他的父亲叫做刘景等，就在家乡开了一家小店，名叫小郡商事，专门为银行证券业的人士呢定制高级的西装。刘景正呢有1个姐姐和2个妹妹，而身为家中独子的他呢，受到了父亲格外严格的要求和非常深切的期望。父亲的脾气呢暴躁而严厉，刘景正小的时候呢就很调皮，父亲总是当面的训斥他。因此，刘景正啊从小就很怕父亲，所以在18岁高中毕业的时候呢，他就刻意的远离家乡，来到了东京，进入了早稻田大学，就读于政治经济系。不得不说啊，这小刘景正呢也是够聪明的，对吧？但就是这么一位毕业于日本最顶尖学府的高材生，毕业之后呢，却一直游手好闲，整日呢浑浑噩噩，找不到人生的方向和目标。后来呢，在父亲强烈的要求之下，他呢进入了一家日本的百货商场，叫做佳士客，当了一名领货员。枯燥的补货工作呢令人厌烦，干了短短的9个月呀，他就索性辞了职，回老家呢准备结婚，顺便和父亲一起打理家里的店铺。当时呢，这个小郡商事整个店铺的效率低下，濒临倒闭。年轻气盛的刘景正啊，就开始用自己的想法和方式来管理这家店。只是这么一来呢，老员工当然就不能接受了，于是呢就相继的离职。超级牛逼！但是面对这种情况呢，父亲却并没有因此责怪他，甚至啊还把账本和公章都交给
他开始振作起来，自此呢开始更加认真的经营店铺。6名员工呢最后走的只剩下了1个，所以呢从进货、整理库存、陈列商品、销售、打扫、算账等等，刘景正和这唯一仅存的员工呢2个人就包办了所有的工作。通过一天天的日常的工作累积，再加上人家毕竟是早稻田读过书的，对吧？头脑呢聪明过人，刘景正呢就逐渐的初步的形成了自己的一套经营管理的办法。在1984年呢，他子承父业，正式成为了小郡商事男装店的社长。80年代的日本社会呢，奢华之风盛行。当时呢，日本流行设计师品牌的商品呢，价格都是居高不下。但是呢，刘景正却反其道而行之，将目光呢对准了普通的老百姓，决定呢主打廉价日常服装的销售。再加上呢，在此期间，他到美国运游考察，受到了美国大学生的校园内仓储式的售后启发，偶然间呢得到了灵感，心中的理想的服装店的模型呢就逐渐的清晰。于是呢，刘景正决定尝试以仓储型的自助购物的方式来售卖服饰，开设服装大卖场。1984年6月，日本广岛便诞生了第1家优衣库，正式进军休闲服饰领域。关于优衣库的品牌名称呢，这里还有一个小故事。原本的 Uniqlo 的全名就是 Unique Clothing Warehouse， 独特的衣服仓库，简称叫做 Uniqlo， 简洁明了。但是没想到啊，当品牌在香港注册合资公司的时候呢，登记人员却犯了一个小错误，误把这个 C 呢看成了 Q， 写成了 Uniqlo。结果呢，刘景正居然发现这个 Q 的视觉效果更好，就将错就错，索性不改了。而优衣库呢，就是它的中文名字，店如其名，为你提供最优选择的衣服仓库。于是以这广岛的优衣库1号店为起点，优衣库开始了裂变式的迅速发展。1991年9月，刘景正呢对外宣布，公司的名称呢正式从小郡商事改为叫做迅销 Fast Retailing， 并将它呢作为了公司的宗旨，全力打造时尚快餐。优衣库呢正式开始拓展全国的连锁业，每年呢开30多家店，3年之后达到100家，尽快的实现公司上市的目标。说实话，当时他这个小目标呢一提出来，大家都觉得根本就是不可思议，甚至呢还暗中的嘲笑他是异想天开、不切实际。结果呢，时间来到了1994年，优衣库的直营店的数量达到了109家。对于在1991年9月所提出的3年后达到100家的目标，已经是超额完成。同年的5月，优衣库收到了广岛证券交易所准许上市的批文。7月14日呢，顺利在广岛证券交易所上市。至此呢，3年前所有人都认为不可能完成的目标，已经全部完成。优衣库呢，也再也不用为资金问题所困惑。在后来呢，优衣库又成功的在东京证券交易所主板上市。之后呢，刘景正经历了退居2线，又重回董事长职位，并带领公司呢进行了一系列的改革。2005年10月，刘景正把优衣库店铺开到了东京的银座地区，这让优衣库不再是廉价促销的代名词，而成为了日本潮流时尚的新坐标。2006年，优衣库呢在纽约第5大道的黄金地段开设了国际旗舰店 Flagship Store， 并开始大肆宣传品牌，这让优衣库一夜之间的人气飙升，并开启了优衣库走向国际市场的新时代。随后呢，多间海外店铺在韩国、中国陆续的开业，优衣库的海外战略大获全胜。除了实体店铺之外，从优衣库正式在淘宝上线开始，仅仅用了11天的时间呢，就以惊人的销售量攀升到了淘宝网网店店铺的第1名的位置。而网络旗舰店1天的销售额就达到了40万元，这一数字呢，相当于2家实体店销售额的总和。随着优衣库知名度的提升和网络科技的发展，已经有大约2/3的销售额是来自于优衣库实体店覆盖不到的地方，而这正是得益于网络的推动。
如今呢，优衣库的母公司迅销集团已经成长为了全球第3大的服装制造商，旗下呢拥有优衣库、Theory、GU、G Brand、Helmut Lang 和 Princess、Temtem 等品牌。它呢也被视为 Zara 母公司 Inditex 集团和 H&M 集团在亚洲的最主要的竞争对手之一，是亚洲呢最大的服装集团。从成果上来看呢，优衣库可谓是一路高歌猛进，实现了迅速的发展和扩张。但是呢，在这个过程当中，优衣库也遇到了非常多的困难和挫折，比如店铺在关东地区的扩张呢遇阻，在美国纽约成立的子公司以经营失败呢而告终，收购的童装公司的过程当中呢也惨遭滑铁卢，开设专卖运动休闲装、家庭休闲装呢也均以失败而告终。当然啊，任何一个品牌呢，我们都要是客观的来看待它的优点和问题。关于优衣库品牌呢，近些年来引起的种种社会争议，比如说因为广告营销而陷入的纠纷、价格定位的失误等事件呢，这些大家可能也会很关心的内容，我们呢会放在下一期的节目里呢继续聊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呢就是这样了。关于优衣库上半期的内容呢，我们就先聊到这儿，未完待续啊。关于下半期的内容